那你的呢？我就是这个骨头。哦，好多年了已经。这一个骨头，对，对不对？尾指，这是尾指的本节，这个骨头。那这个要揉哪里？隐状肌是这里呢，哈、哦。以后包括这个骨头，这几个骨头的痛，都属隐状肌管。这样清楚了哈，所以你们就在这个界限上，我没有讲清楚了，啊，骨头的，啊，包括这个骨头哦，也就是这个指头，你看这一这个骨头，这个这里有三节，拇指有两节，这两节都属隐状肌管的，好啊，这个骨头以上的就属手肘，所以你看它不是痛在这个骨节，它是痛在这一块，对不对？所以很明确，这个是手肘，那这一个呢是隐状肌，那隐状肌就直接处理这个，哈，这一点痛吗？有点痛。啊，这里呢？上面、啊、不行。这里就更痛，对对对对，好。啊，这里。啊。更上面更痛啊，这里呢？这里好一些，就那第三个点。它的痛是在这里，它的痛是在这一点，但是原始点就在这里，这里最痛。他的痛点在这里，哈、哦、啊，但是他的痛原始点在这里，哈、哦，所以就往上一点，哈、哦，这就是在这里，好，我揉给大家看，这个特别痛，不行，啊，这里就比较不会，就从这里哈、哦，这里开始，这一段嘛，哈、哦，啊，上面这一点也不会嘛，啊、哦，对，那就是这里伤到，你说这样多久？好多年了，好多年了，我都不知道是怎么伤到的，反正就觉得动起来不舒服。突然有一天，然后我就用松节油啊什么，反正类似的药都擦过，但都没有效。你都擦这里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痛处了。哦、这，他其实在跟你们讲一件事，擦原来的痛处是不会好，擦好几年也不会好，他是这个意思，所以你们要会意会、哦、所以就知道哦，原来。然后我也不知道到底是这个点痛还是、啊、反正就最后就是总是这个点过一段时间又会痛。对，它就是这里，就是这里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这样帮你再舒缓一下。好，这样舒缓还会痛吗？舒缓应该比较好。这样也都会痛，轻轻也会痛。对，哦，那真的是痛。好，那我可能不太受力，每次不是应该浅层跟深层都痛。那我现在慢慢帮你再，你现在再动动看，现在动不会痛，但是就是你刚才摁的时候很痛。对，我按这里就会痛。对。我自己再摁一下。啊，你看。对啊，按完应该是会改善很多。真的是不痛了。我刚才自己你一说手的时候，我就在摁这个地方嘛，我也不知道这里到底属于这里还是要在这里嘛，所以我就举手上来。对，啊，你刚刚按的对位置是按错。因为按到痛点，对我，所以越按就会越发炎。因为有时候它这个地方好像就是这个地方痛，然后从来没有摁过这个，我不知道还可以摁这样子摁着。对，所以这个才是它真正的原始点。好，谢谢。不会不会，好。